好，主播，我们目前所在的位置呢是在基隆的八斗子渔港哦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目前8威台风影响基隆的状况哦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现在八斗子渔港那边的所有渔船哦，目前都是稳固的绑好在岸边这边哦。那因为呢，今天呢，这个在清晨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这个8威台风有接触到了台湾本岛了。那不过目前呢，也看到了这个基隆开始已经有风大雨大的状况了。那现在是天色已经慢慢要亮了，而我在我们这边呢，在这个一旁的建筑物哦，它是从晚上的时候呢，就一直不断的响起一个火灾警报哦，可能也是因为这个台风的关系哦，所以导致有误触的状况。那它目前到现在都还是持续的哦，有在这个持续的发出警报的状况哦。那目前呢，我们看到八斗子渔港这边，目前清晨的时候这边是目前都没有任何的人来到这边了。那这个呢，可以看到这个是所有的这个渔船的状况，目前都还是相当的好。那只是呢，这个部分呢，目前的这个风的状况也是越来越的大。那到目前为止呢，我现在这个记者是稍微会有点站不稳的状况哦，因为现在虽然说雨势还好哦，但是风势已经是逐渐的转强哦。那今天的8威呢，它可能到这个越到早上的时候呢，它的这个状况将会更加的强烈哦，有可能会有达到高致灾性的风的状况哦。那目前呢，就是我们以上的这样的最新状况，把时间交换给彭磊主播。